OK， 各位，今天呢要韩服看一下这次的更新。首先是战场补给的部分，签到25天会有这个5天的属神，然后再来看一下商城，哦，这个就是这一次出的狼牙棒，蓝色的，还挺酷的。然后解码器的部分，然后再来看一下这次的狼牙棒使用等级。使用等级是35等，然后它的这个大概攻击方式就是左键啪啪啪，打一打之后呢，那颗球会变大颗，然后就可以右键往下砸，然后就会有一个类似结冻的效果吧。一般僵尸灾厄分别是 S、SS、SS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就会进去实战一下。没错，又到了大家最期待的单局实战环节啊！今天呢，我们要实战的武器是这一把暴君狼牙棒，35等可以用。我靠，这啥小？我第一次玩啊，这什么鬼？啊，他挥一挥就可以右键是不是？右下角会有一个充能，然后好像挥到僵尸可以加快充能。来，我们这边先用一个这个啊，先不要用这把好了。挥两下，好像挥中一只僵尸就可以加50，是不是？还是多少？靠腰嘞，它还会有一个缓速效果。好像挥大概2下3下，它就可以。就可以扒一下是不是？然后距离好像算长吗？看蛮爽的，好像蛮长的哦，而且很缓，有没有？还挺缓的。重点是砸下去那一下特别的爽。不过它好像不是根据地形，它就是一个平坦的，有点像那个叫什么《艾尔登法环》里面那一招。欸，我快死了啦，靠背啊！我先去捡一下补给啊，靠腰，没有玩过这一把，不知道这个性能是怎样。1、2、3，哦，就算你不打到僵尸，他也是会冲的，就冲的比较慢，而且好像会被偷菊花，是不是？砰！我看这把真的爽，感觉就应该抽欸，可是好像会死欸。再变一次英雄，靠腰，韩服会有一点延迟就算了，这把还不怎么熟，好像会有击退是不是？这样看起来，距离算蛮远的，然后也会有击退跟僵直。OK， 哇！这如果当英雄玩到，是真的蛮爽的。35等用哦，我是觉得还不错啦，就有点像圣光之锤的改版哦，超凡圣光之锤。你看我刚刚有延迟，你看，就韩服它会有一点延迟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刚刚测了一下，我在韩服的网络速度大概是接近100 Mbps， 大概80-90。啊，不知道为什么还是会有点累的。哦，欸，这把真的有料。哦，又当到英雄了。本来想说单局实战就好了，但发现这把好像还不错玩，我就想说看能不能再当个英雄。欸，还真给我当到了。嘿嘿，那我们就再来玩一把。这个好玩的棒棒。哦，舒舒服服欸，这个锤打击感真的很爽。啊，我好像开到6了，不过他右键好像是不吃6是不是？还是怎样？刚看那个右键好像没算在6里面，还是那个时间过了。嗯，这个大棒棒，啪啪，超大一根，啪，再来一个击退。哦，这个真的爽，不过还是有缺点了，就是他只能很容易被抓屁股，只能挥前面，他可能重击那一下有360度吧，可能，好像也没有，我觉得比较适合就英雄吧，英雄可能适合一点，
一二三，哎呦，傻小。来。哎、欸，哦幺二，我还是很不习惯。对，还是很不习惯。就这把的攻击方式，我还是没有很熟练。这是我玩的第二次，但是真的蛮爽的。我们来飞来宰一口吧，这个。哦，有拳击手，我刚刚有开那个拳变异，有拳击手就好多了。感觉是蛮吃拳击手的。靠腰嘞！哎呦！再变一次英雄，差点凉。哦，真的耶，拳击手超强。一二三。大概平均是挥三下了。哦，超爽欸，非常建议大家去磕一把，打击感很好，超级爽。不过也不一定要磕啦，对，毕竟还是有更强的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更好用的，这把是单纯爽而已，我觉得啦。如果你要更简单操作，然后不容易被抓，那肯定是锁链剑啦，锁链剑跟那个奥利给圣剑，对，这把算就是帅，帅而已，然后好玩，打击感不错，其他就这样。我个人呢，应该是会蛮想抽的啦。